欢迎收听科幻未来有声小说《吞噬星空》，作者我吃西红柿，由喜马拉雅独家出品。第367集。罗峰静静坐在沙发上，一手端着果酒，一手掂量着许罗经。没变化，这许罗经没丝毫变化。罗峰眉头微微皱着，而且我也感觉到了，我的身体也没有丝毫进步，驱动体内那一股神奇之力，对宇宙本源法则的感悟依旧只是那样，这次的融合完全失败。是的，完全失败。怎么会呀？我的意识意志闯幻境海都能闯到第十座岛屿才失败，我的身体，地球人身体，但也很正常。罗峰想到这里，眼睛一亮，脑海中浮现了当初书籍中看到的一段话，内容是：许洛经稀少珍贵，融合非常难，融合一颗就很难了，融合两颗对身体要求提升十倍，融合三颗许洛经对身体要求提高百倍，越往后那要求更加苛刻。回忆起这句话，罗峰恍然，对，身体，我这地球人本尊的身体算是正常，融合一颗成功，融合两颗失败，不过对身体的要求提高十倍，对身体哪方面的要求呢？罗峰皱眉，是身体强度、韧性、细胞活性，还是据说杀戮有助于融合许洛经，可是杀戮又是提高身体哪一方面呢？古神废墟的煞气，都说去古神废墟受煞气侵蚀有助于融合许洛经，又说杀戮有助于融合许洛经，还说融合许洛经对身体有苛刻要求。罗峰微微点头，心中完全想明白了。很显然，疯狂杀戮和在古神废墟受煞气侵蚀，都会对身体产生一些特殊影响改变，提高了身体某一方面能力，使得能够承受许罗经的融合。杀戮，自己这地球人本尊说杀戮多也多，那是相比于普通人而言，说不多也一点也不多，自己地球人本尊杀的的确是很有限，反而在虚拟宇宙网络中杀戮不少，可是那种杀戮是在网络上的，对身体起不到改变。我去古神废墟是想要成为血舞者乃至于黑舞者，所以才过去，可没想到这第二颗血罗精就没融合成功。罗峰摇头一叹，当即闭上眼，意识连接虚拟宇宙网络，进入太初区域，开始认真修炼去了。街道上，手气真烂，又输了。于春阳走在街道上，暗骂不已。哥，哥！声音响起来，于春阳转头看去，只见后面一名穿着战甲青年跑过来，一脸激动之色，不由笑道：“我说阿翔啊，怎么这么高兴？难道是我们的纳可少爷找到了？没有，老爷在满天下找少爷，不过少爷直接消失了，不知道去哪了。”那战甲青年余想摇头道：“这燕岗城这么大这么乱，以少爷那傻乎乎脾气，不知道什么时候就惹到了人，可能被人杀了也难说。”靠，你敢咒少爷被杀了？余春阳一瞪眼，那余想眼睛滴溜溜一转，拉着余春阳到旁边，同时原理传音道：“哥，外面张贴悬赏，你看到了吗？”“悬赏？什么悬赏？我刚刚从赌坊出来，哪看到什么悬赏呢？”余春阳摇摇头：“来，跟我来。”余想连忙拉着自己的兄长：“去哪儿？”“哎呀，你跟着我走就是了。”这兄弟二人很快来到街道上一处贴有悬赏地方，这悬赏诱惑力实在太大，就算是现在
依旧有大量的人在街道上翘首看着，很多人还在嘀咕着做着那发现凶手、举报消息、获得巨额奖励的春秋大梦呢。百万保钱？一亿保钱？于春阳瞪大眼睛，你看清楚那悬赏内容，那凶手图画，凶手使用的战甲兵器。旁边的于响传音道。于春阳一看，顿时眼睛瞪得滚圆，回头看了看自己的兄弟，传音道，阿响，这我们陪少爷去荒野森林时候遇到的那位超级大高手，不就是使用这种盾牌，用的这种战刀吗？而且瞬间击杀了13伏，13伏都没有来得及还手，13伏可是三个云霄级啊，那大高手估计就是领域级。对，于响微微点头，传音道，我们雁岗城难得来一个领域级超级高手，用的盾牌兵器都是一样，怎么会那么巧？这位风大人还真是够狠的，连神殿使者都直接刀杀了，太狠了。那我们……于春阳眼睛放光，去不去？于翔看向自己哥哥，这……于春阳有些犹豫，你不去我去。于翔传音道，你可别后悔啊，老爷对我们算是不错，可我们进那家还不是为了钱吗？于春阳一咬牙，好，走。于是这二人迅速朝城主府赶去。城主府，司庸坐在宫殿王座之上，俯瞰下面，下面恭敬站着三个人。你们查到了？司庸声音低沉，充满无形威压。贴了悬赏，的确好了很多。不过之前你们说的三个人，最后鉴定有两个都是假的，还有一个现在暂时无法确定。你们现在说的有把握吗？禀世界主。其中一名军队将领眼中满是喜色。这次比前几次把握更大，我们先后得到30来告密，说的都是同一个人。大殿之上，司庸微微抬头，他叫风，根据告密的三人所说，这风在不久之前与雁岗城那家少爷纳可所在的护卫队在城外的一座荒兽森林遇到，途中曾经遭遇到13伏的攻击，那位神秘高手风瞬间出刀，同时化作13个身影，13刀出便击杀了13伏，而13伏至死都没有来得及还手。13伏，什么组织啊？司庸眉头微皱。禀世界主，这是我们雁岗岭范围内颇有名气的一个组织。13伏指的是13位高手，其中有3位是云霄级，10位天空级巅峰。而且13伏的死，我们已经完全确认，就是那人所杀。哦，司庸猛地站起，这个消息够狠，瞬间显现13幻身，击杀13人，而且被击杀的有3个是云霄级。空间本源法则，司庸眼睛亮起，心中暗自肯定。对，莫特使发送的视频上那个黑甲舞者就是精通空间法则，速度快得惊人。那武器呢？司庸追问道。盾牌战刀样式和图画上一模一样。将领认真道，很好，去查出这个风的消息。司庸眼睛一亮，是。当初舍不得家业，选择留在雁岗城的纳布，因为被抹杀了当晚记忆，所以在发现儿子消失不见时候，他焦急万分，发动一切力量拼命疯狂寻找儿子，甚至于那悬赏出来他都没有出去看。等他去看的时候惊醒了，他也怀疑凶手很可能是那风大人，所以立即想要将当初的那个护卫队给控制住，可是除了控制住4个人，其他人都不在了。
带走，全部带走，赶紧去找，这是当初护卫队的成员名单，找到其他几个人，将那家的纳卡少爷也赶紧找到。一群士兵突然冲进那家，直接将那布给抓走，将那雷叔也抓走。一身紫色制服的妖美女子站在刑房外，哐当，刑房门开启，军队将领走出来。拜见大人。将领见到女子吓了一跳，连忙恭敬行礼。眼前这妖美女子可是世界主司庸带来的四大属下之一，那可是领域级高手。审问这个那家家主，审问出风的准确讯息了吗？妖美女子问道。没有，她说她不知道，我仔细审问过，却发现这那家家主应该跟那风只是偶然相识而已，交情不深。将领摇头。废物。将领脸色涨红，想说什么却又不敢说。滚出去，把你的人全部带走，里面交给我。是。将领顿时将刑房内的军人们全都带走，只剩下纳布和雷叔两个犯人。刑房中，纳布、雷叔二人都脸色苍白，身上伤势处处，受尽皮肉之苦。老爷，我们遇到那位风大人，本来以为是一件大好事，没想到竟然沦落到这一步，真是，真是。雷叔摇头叹息，旁边那布低叹道：“雷东，这次是我那家牵连你了。”老爷，雷叔刚要开口，那紫衣女子从刑房外面走进来，单单走路的妖媚就令雷叔纳布二人控制不住自己，眼神就落在这女子身上，渐渐的二人眼神变得迷糊涣散。那群白痴审问竟然用刑具，真白痴。紫衣女子脸色阴沉，随即开始询问。你先说，将跟那风从头到尾相遇的过程全部给我说一遍，也将你们的一些推测全部都告诉我。雷叔说了一遍，纳布又说了一遍。雷叔、纳布二人在受到灵魂秘法控制下，都推测凶手很可能是风。这一番审问令紫衣女子脸色有些难看。寒风刺骨，一头蓝色长发的司庸站在廊道上。师父。紫衣女子走过来恭敬行礼。听你的步伐，审问的结果似乎不是好结果。司庸遥看远处，背对着紫衣女子。紫衣女子低头道：“是的，我施展灵魂类秘法，确认那二人没有撒谎。他们那家的确是和那风属于普通交情，不过那风对于那家的少爷那可似乎很有好感。”那可，他在哪？司庸淡淡道：“那可消失了，而且就是在神殿特使他们死的那一夜消失的。我们查不到关于这个风的任何消息，同时，那个那可也是突然失踪，连他父亲都根本不知道，所以一直在焦急地找儿子，甚至于连悬赏都没注意。”得以让那几个护卫告了密，那可的失踪太巧合，我认定和那凶手有关。现在有两个可能：一，那可知道了风的一些详细讯息，凶手担心身份泄露，所以杀人灭口；二，风知道杀了神殿特使很麻烦，会查到那家身上，因为他对那可有好感，所以带走了那可。风呢？司庸声音中蕴含一丝怒气。我现在不想知道其他事，我就想知道这个凶手在哪里，我要抓到他。不知道，我们查不到任何信息。紫衣女子摇头。司庸恼怒的一挥拳，拳头砸在旁边廊道柱子上，顿时一股狂暴力量瞬间爆发，
可怕的冲击波从柱子撞击点迸发，形成扇形，直接爆发开去，顿时令旁边大量建筑直接被搅得粉碎，很多仆人士兵护卫瞬间就被绞杀成肉泥，一些运气好的则是断胳膊断腿，瞬间整个城主府数公里范围内化为废墟，那些惨叫声轰隆声一片。司勇猛地掉头，表情狰狞，狂暴气息令天地都震颤起来。师父，那那家我们怎么处置？紫衣女子却恭敬问道。那家司勇煞气重的吓人，低沉道，灭杀他们没有任何用处，而且那可父亲可以做饵。师父，你的意思是？紫衣女子眼睛一亮，那可的父亲不要杀，其他的全部杀光，将那可的父亲控制在我们的监视中，说不定将来那可或者那个凶手风会出现呢。是。紫衣女子恭敬应命，连忙退去。司庸目光扫过眼前，周围数公里范围内一片废墟，惨叫声痛哭声一片，可是司庸却是面无表情，这一次他的确丢大脸了，死了两个徒弟，死了特使，而且是在他的地盘。司庸脸色更加阴沉，哼，冯，你实力这么强，不可能永远默默无闻，一旦你出现在雪罗大陆任何一个地方，只要我知道，我就会让你明白杀我司庸徒弟的后果。雪落大陆外的虚空中，机械族飞船正在以惊人速度朝古神废墟方向前进。在这赶路的两个多月中，罗峰或是在太初区中听到一些不朽们讲课，或是埋头参悟九宇混沌杯、飘雪、时空随笔，或是回黑龙山岛屿见妻儿兄弟，日子过得充实又自在。主人，现在已经抵达目标区域。飞船修炼室中，飞船智能声音响起。哈哈，总算到了。盘膝静坐宛如雕塑的罗峰猛地睁眼，不由笑了起来，化作一道残影直接冲了出去。古神废墟，早就等这一天了，不进古神废墟，我这第二颗雪落晶什么时候能融合？罗峰穿着一身银白色战甲战靴，直接从舱门口飞了出去。换银白色战甲战靴，那也是为了谨慎。雁岗城一役，黑甲武者恐怕会被有心人知道。当然，古神废墟距离雁岗城极其遥远，而且古神废墟是一个废墟之地，倒也不必太担心。嗖的一下，罗峰从虚空中直接飞扑进入云气层中，再一次进入雪罗大陆。各位听众朋友，本集播放完毕，我们下期再见。